了，我们上课了哈。今天要上第十八章，讲真核生物造成真核生物感染的病毒哈，基本上就是造成我们感染的病毒。那另外呢，在最后一个部分，我会稍微介绍一下这一个引起狂流的这个 prion 哈。那我们上个礼拜其实就讲过哈。不管是 phage 的分类，一般病毒的分类，其实大部分还是沿用这一个核酸的这个组成来做分类。换句话说，是它是 DNA 病毒，偶尔 RNA 病毒，那它是 double strand DNA， 偶尔 single strand DNA 的 virus 哈。那如果是 RNA 病毒，它是 double strand RNA， 偶尔 single strand RNA。那 single strand RNA 呢？我们其实上礼拜有提到 ，single strand RNA 它是 negative sense。Over positive sense， 好，这两个差别呢，其实是在这一个positive sense。我提过 positive sense 的 RNA 就可以当做 messenger RNA， 它可以做 protein 哈。等一下我们会再讲这个意义。那除了这个核酸的这个当做分类之外呢，最常见的是在电子显微镜下看这一个病毒长什么样子哈。那我们上礼拜也有提过，像这个像子弹型的就叫 rhabdovirus 子弹型的这个病毒，还有呢这个是伊波拉病毒哈，它是看起来像什么，像棒子一样，所以叫 filoviridae 哈， filo 就是这一个棒子的意思哈。那另外呢，可以经由它感染的方式造成的 disease 呢，我们可以给它命名哈。像这一个 adenovirus 哈 ，adeno 就是它是在腮腺部位被 isolate 出来的病毒，我们就叫它 adenovirus， 叫腮腺病毒哈，或叫腺病毒。另外呢，有两个病毒，这一个都会引起，你看这一个名字就知道 polyoma 哈，就是多瘤性的。或是 papilloma， 就是有乳突状的这一种瘤哈，所以叫这个会引起这种瘤的哈，引起 tumor 的这种 virus， 我们叫 polyoma viridae， papilloma viridae 哈。那还有呢是这边有一个根据形状的，我们也讲到这个 RNA。virus 呢，你可以看到这个 RNA virus， 它在电子显微镜之下看更清楚，就是它的 spike 呢长得像什么，像皇冠一样，所以叫它皇冠状病毒， or 我们就叫冠状病毒啊，就是 coronaviridae， 像 SARS 病毒就是属于 coronaviridae 哈。那还有像很小很小的这个 parvoviridae 哈，就是小病毒哈，这个是因为它很小哈 size， 所以常常是根据它 genome 组成或是根据它的形状，偶尔它引起的 disease 呢，我们来做这一个病毒的这个命名。那动物病毒的这一个 reproduction 呢，跟 phage 事实上是一样的哈，跟这一个 bacteria 的 virus 是一样的。第一个 step 我要经过 absorption， 那这个 absorption attachment 呢是 specific 的，所以它有专一性的这个 receptor。然后呢，跟 phage 不一样的地方在这个地方哈，我们讲过 phage attachment 之后，它就把核酸是 inject 注射到这一个 bacteria 里面去。那 animal virus 呢，它不是 inject 这一个 nucleic acid， 它是整个病毒呢 penetrate 进去哈， penetrate 进去之后，我们说病毒主要有 capsid， 里面要有 nucleic acid， 所以这个时候要把 capsid 拿掉，核酸才能够做复制哈。所以我们叫它这个跟 phage 不一样的地方是 penetration and uncoating。这个 uncoating 是指 capsid 的 uncoating， 然后呢，下面一样是 replication of virus nucleic acid， 它有early messenger RNA、late messenger RNA， 然后再来是 synthesis 和 assemble of virus， 哈，这个是一模一样的。再来就是 release of 这一个 virus particle。那已经 identify 的这一个 receptor 呢，其实很多哈，我只稍微讲一下，其中两个病毒，一个我们叫它 rhinovirus， 所以提它是因为它的 receptor 是最早被 identify 出来。rhino 就是那个犀牛哈，就是所以它是主要犀牛最
特别的地方就是它鼻子这边长角哈 ，rhino 就是这个鼻子的意思哈，就是鼻病毒。换句话说，这个病毒主要是造成上呼吸道感染流鼻涕哈。这个 rhinovirus 它的这个 receptor 呢，如果你们现在在修 cell biology， 大概知道在细胞表面呢，常常有细胞细胞之间的粘附的这个分子叫 intercellular adhesion molecule 哈，这个叫 ICAM 哈，这是最早被 identify 的 virus receptor。 那另外一个 virus 的 receptor 呢是比较特别，其实你们一看就知道它为什么会造成这种 disease 哈，是 human immunodeficiency virus， 人类免疫缺陷的这一个病毒，就是造成这个 HIV 哈。那 HIV 它的 receptor 呢，你看它的 receptor 是 T helper cell macrophage哈，所以都是免疫细胞，所以这个病毒呢感染免疫细胞，造成免疫细胞的这一个 lysis 或是这一个病变，所以呢会造成免疫缺陷哈。所以从这个 receptor 呢，事实上可以猜测出来说这个病毒会造成哪一些 disease 哈。那这个 absorption attachment 之后呢，就我刚刚讲过要 penetration 哈，那这一个penetration 呢，这个是有 spike， 所以它是 envelope 的 protein。 那很多很多这个 protein 呢是经由这个 spike 我们又叫它 virus attachment protein， 叫 VAP， 所以你们课本上看到 VAP 就是指这个 spike。 那这 spike 跟 receptor 做 interaction， 很多的这个 virus， 比如说像这个 retrovirus， 它就可以跟这个 receptor 去做 fusion 哈，所以它这边会做 fusion， 然后呢这个 envelope 留在外面，capsid 和 nucleic acid 就整个进去，所以这个叫做 penetration 哈。这一个经过这个 spike fusion， 那因为我们上礼拜讲过 envelope 事实上是 host derived membrane 哈，所以它在这边 fusion， 然后把这一个整个 capsid with nucleic acid 的这个 virus particle 呢，整个这个进到这个 cytosol 里面去。那有些这个 envelope virus 呢，它的那个 spike 它没有 fusion 的这个功能哈，那它怎么办呢？它是走 endocytosis 的方式，像这个流行性感冒病毒呢就是这样，它有 envelope， 然后呢经过跟这个 receptor interaction 之后，然后 initiate 所谓的 endocytosis 的这个功能，你们在生物课可能都上过哈 endocytosis， 然后形成什么？形成 endosome。那 endosome 呢，在生物或是 cell biology 应该也上过， endosome 是一个比较酸的环境哈，大概 pH 5左右。那这种酸的环境呢会怎么样？会让这一个 envelope 呢是很 destabilized membrane， 因为 membrane 本来就是 host derived membrane 呢就很怕这个酸的环境，它就会瓦解呢就会 release 这一个 virus particle。好，那这个是经过 endosome formation 呢，然后 release 这一个 virus particle。 那如果是没有 envelope 的 virus， 我们通常又叫它 naked virus 哈，它没有穿那个 envelope 的就叫它 naked virus。 它也绝大部分的这一个应该是说所有的 naked virus 呢几乎都走这一个 pathway， 就是走 endosome 哈 endosome mediated 的这个 penetration 哈，所以进去然后呢这一个它会 destabilize 这一个 capsid， 然后让这一个 nucleic acid 呢会放出来。 nucleic acid 放到 cytosol 之后，那跟 bacteria 又不太一样哈，我们说真核细胞就是它有核哈，那所以呢这个要开始借用真核细胞的 RNA polymerase 做 early messenger RNA， 做 early protein， 所以这个时候呢都要怎么样，要进到寄主的细胞核里面去。好，那我们举三个 DNA virus 的这一个例子哈，就是Herpes simplex virus， Herpes 就是疱疹的意思，那因为最早被 identify 它是很明显的这一个引起 Herpes disease 的这种病毒，所以叫它简易的这一个 Herpes virus 哈，这个病毒 HSV1
也有 HSV2， 再来呢，发现哇，很多很特别的这一个病毒都会形成疱疹，哈，都是属于这 family， 就另外给它一些名字，哈。不过这最早 identified 的 herpes virus 呢，就 HSV1， 那它是最具代表性，一般 DNA virus replication 呢，就是跟它一样，哈。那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pox virus 哈，它的 replication 很不一样，还有 hepatitis B virus 也不一样，我们再一一介绍。如果大家记得这个 phage 的这一个 replication 呢 ，DNA phage 它就是要用 host RNA polymerase 去 synthesize early messenger RNA early protein， 所以一样这个 stage 在 animal virus 一样，它有所谓 early late， 可是呢，一般呢，通常它的这个 early， 因为 animal virus replication 的这个时间比较长哈，因为bacteria doubling time 20分钟，可是我们的 animal cell 它的这个 doubling 就是好几个小时或是十几个小时哈，所以这个我们可以比较细分哈，所以有 immediately early 和 early 的这个 stage。不管这个 stage， 原则上就是用这一个 host RNA polymerase 去做 early messenger RNA 和 early protein， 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 DNA virus 的这一个核酸 replication， 它要进到核里面去。为什么要进到核里面去呢？它要借这个寄主细胞的 RNA polymerase 来帮它 synthesize early messenger RNA。然后呢 early messenger RNA 把它放到 cytosol， 然后再做 translation 做 early protein， 可是呢在这一个第一个 step 一定要进到核里面去哈。那另外这个 early protein 呢也包括 DNA polymerase， 所以这个 DNA polymerase 呢再根据这个 DNA 模板呢再去做这一个很多的这一个子代的这个核酸。那因为一开始这个virus 呢是要进到核里面哈，所以它在这边呢，事实上 DNA replication 也是在核里面进行。那以这一个 HSV 的这一个 replication， 我们可以看得到哈，它在核里面进行到这一个 cytosol 做 protein， 然后呢 assemble 一样哈，到 late protein 它要 assemble 呢，它这个 HSV 是 envelope 的 virus， 所以它的这个 envelope 上面的 spike protein 绝大部分都是 glycoprotein， 所以如果你们上生化还记得的话 ，glycosylation pathway 很多是在 ER， 偶尔在 Golgi body。合成，所以呢，这一个 envelope virus 呢，像这一个 HSV1 呢，它是在这一个 rough ER 呢做这一个 envelope 的应该讲maturation 哈，然后再把这个 envelope 哈，所以它这个 HSV 的这个 envelope 是 rough ER 的 membrane 哈，把它包起来，然后呢，再从 Golgi 加这一个 spike protein， 然后送出去。这是 HSV1 的 replication。 那 DNA virus 里面呢有一个exception 哈，一个很特别的这个病毒，这个病毒呢它在 cytosol 里面完成 replication， 这个大的这一个 pox virus 哈，就造成这一个牛痘的这造成这个天花的这个病毒呢，很特别，是这个病毒呢它自己带自己的 RNA polymerase， 它不用 host RNA polymerase， 它有自己 virus 的这个 virion particle 里面有 DNA dependent 的 RNA polymerase， 这是 exception。所以呢，它自己在 cytosol 里面去做 early protein 哈，做 early messenger RNA， 做 early protein。哈，所以这个是一个 exception， 所以这个 pox virus 呢也自己做 early protein， 可以做 DNA polymerase for DNA replication， 所以它根本就不需要进到寄主的细胞核里面去，是因为它自己的 machinery good enough 来完成它整个 replication cycle。 哈，下面一个特别的这一个DNA virus 呢，它也是在这一个 cytosol 里面完成
这一个 genome 的 就是它的 核酸的 replication。 为什么呢？这个 virus 呢，我们叫它 HepDNA virus， 当初命名哈，是引起 hepatitis 那个肝发炎的这一个 DNA 病毒。那事实上现在已经知道引起肝发炎的这个病毒呢，只有 HBV 是 DNA 病毒，其他的全部都是 RNA 病毒哈。那 HBV 呢，它的这个 genome 是 circular double strand DNA， 可是呢是 partial 的 double strand， 所以它只有那前里面那一环是完整的，外面一环只有一半哈。那这个它一样啊，它跟这个其他 DNA 病毒一样，用 host RNA polymerase， 所以它要怎么样？它要进到核里面去。可是进到核里面呢，用 host RNA polymerase 帮它做Messenger RNA， 它这 Messenger RNA 有好几条，其中一条最长的一条是做 pre-genome 的 RNA， 好，就是它的核酸的这个，就是说它的genome RNA 了哈 ，pre-genome 的这一个 RNA， 另外的 Messenger RNA 就去做一些 early protein。那其中一个最重要的 early protein 是什么呢？是 reverse transcriptase。是 reverse transcriptase， 所以你可以想象在核里面，因为你们课本上没有图哈，你就想象这一个HBV 这一个核酸呢 ，DNA 核酸进到这一个核里面，叫寄主的 RNA polymerase 帮它做 messenger RNA， 做好几条 messenger RNA， 然后这个 messenger RNA 就送到 cytosol， 送到 cytosol 呢，一部分的 messenger RNA 去做 early protein， 去做什么？做 reverse transcriptase。 那一条最长的 pre-genome messenger RNA 就当做 genome 的 template 模板，所以它的 DNA 复制是在 cytosol 里面进行，因为这个时候这个 reverse transcriptase 在 cytosol， 它就跟着这个，就是依照这个 pre-genome 的这一个 messenger RNA 去做什么？做 DNA 的模板，做 DNA 的，就是做这个核酸的后代。所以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得到那个课本上的图表，它的 DNA replication 是在 cytosol 进行，哈，这是很特别的地方，是它有 reverse transcriptase 用这一个 messenger RNA 去做它的这一个 DNA 的 template 后代。那这个是 DNA virus， 所以绝大部分是跟 HSV1 一样，只有 POX是 exception， 只有 HBV 是 exception 哈。那 RNA virus 呢，在 RNA virus 哈，我们可以分为四种的这一个方式 replication 方式。那第一种的方式呢，是以 pico RNA virus 当作代表哈， picona virus。好，这个我们叫 picona virus， 上礼拜有讲过哈，这是 RNA 病毒，很小很小，最小的 RNA 病毒，我们就叫做 picona virus， 小 RNA 病毒。那这一颗里面呢，很多病毒都在这一颗哈，像肠病毒，像这个小儿麻痹病毒，像鼻病毒，都在这一颗里面。那这个病毒呢，它是 single strand 的 RNA genome， 而且是 positive sense 的 RNA。 那我说过positive sense 的 RNA 这一个病毒呢，把核酸丢到 cytosol 里面之后，这个时候的 positive sense RNA 就可以，你只要有这一条，它就可以做后代。为什么？因为这个 positive sense 的 RNA 它可以当做 messenger RNA， 可以做 early protein。 那只是刚开始的这个是 translation， 然后这个 early protein 最重要的是要做 RNA polymerase， 所以它不用 host 的这一个 RNA polymerase， 它自己的 RNA polymerase， 然后根据这一个当作模板去做 negative sense 的 RNA。 那这个呢，就是未来 genome 的模板，好，所以我就会有很多很多未来 genome 的这个 RNA synthesis， 然后有 late protein， 然后就 assemble。所以如果是 positive sense 的 RNA， 比如说小儿麻痹病毒，你只要有一条核酸把它丢到这一个细胞里面，它就会做出 virus particle 出来。这个是这个single strand 的 RNA 病毒。那
再来一个是也是 single strand RNA， 可是它是 negative sense 的 RNA。那如果是 negative sense 的 RNA 病毒呢，它通常不是通常了哈，就是它在这个 virus 里面，它都带有一个 enzyme 叫做 RNA polymerase， 或者我们叫做 virus associated RNA polymerase。所以它进到这个寄主的 cytosol， 它一样在 cytosol 完成 replication， 它自己的 RNA polymerase 就用这个 negative sense 的 RNA 去做 positive sense 的模板，哈。这个 positive sense 模板和 positive sense 的 messenger RNA， 然后再去做 early protein， 这 early protein 根据这个模板做很多很多的 genome RNA， 然后再 assemble 起来。好，所以 negative sense 的 single strand RNA 的唯一差别是它自己，因为它 negative sense 它没有办法自己当成 messenger RNA， 所以它自己会带着一个 enzyme。RNA dependent 的 RNA polymerase， 那在这一个 group 的这一个有哪些病毒呢？有 paramyxoid virus 和 orthomyxoid virus， 我们翻译叫做副粘液病毒和正粘液病毒。那正粘所谓副和正，其实就是它当初被 identified 的次序先后。第一个被 identified 的我们就叫做 orthomyxoid virus， 所以它是正统的哈。后来发现在呼吸道粘液的部位还有一种病毒跟第一次 identified 病毒不一样，所以叫它 paramyxoid virus。 那 myxo 的意思就是它对 mucin 对那个粘液有 affinity， 所以叫它 myxo virus， 这个 affinity to mucin，所以这个命名是根据它被 isolation 的位置和特性来做命名的。那第三个 group 呢是 double strand RNA virus。 double strand RNA virus 呢，它有正负啊，就是等于说它有两条嘛，正负这个 RNA virus。 那这个 RNA virus 呢，它可以用自己的positive sense RNA 当作模板去做 early protein， early protein 再用这个 positive sense 的这个 RNA 去做这一个 negative sense， 再用 negative sense 再去做 positive sense。 所以这个 double strand RNA 的这个 replication 基本上有一点像 DNA virus， 可是呢因为它自己带有 positive sense 的 RNA， 所以可以当作 messenger RNA 做这个 early protein。那这个 double strand RNA virus 具代表性的就是这一个病毒哈，这个病毒我们叫 real virus。 real virus 呢是说当初发现这个病毒呢是在 respiratory tract 呼吸道 enteric tract 肠道都可以看得到这个病毒，可是呢这个病毒好像没有跟 disease 有 association， 所以叫它 orphan， 叫它孤儿病毒，呼吸道肠道孤儿病毒哈。那人家在医学院医学系学生都是叫它呼肠孤病毒哈，呼吸道肠道孤儿病毒叫呼肠孤病毒哈，就是 real virus， R-E-O real virus。 那这个病毒呢事实上现在已经在这个临床上面，特别在小儿的这个临床里面很有名哈，中间有一个病毒叫 rotavirus， 叫轮状病毒哈。在冬天的时候，这个病毒很特别，在冬天的时候会造成拉肚子哈。那为什么要在冬天哈？其实这个是很有趣的一个问题，一直到现在，其实这个 mechanism 还不清楚哈。不过这个 rotavirus 是1980被 identified 的哈，是这一个病毒。那第四个 group 的 RNA 病毒呢，它也是 positive sense 的这一个 RNA 病毒，可是呢这个 RNA 病毒就跟那个刚才讲的 HBV 一样，它要做一个这一个 DNA 的 intermediate。 所以这一个 retrovirus 呢，它要进到寄主的这一个细胞里面去做 DNA 的 template，做 double strand 的 DNA intermediate， 再用这一个 DNA 来当作模板去做 genome 的 RNA。 好，所以它有一个 stage replication stage 要进到核里面去，所以它有一个 reverse transcriptase 要进到核里面去做它的 early messenger RNA 和 early protein。好，所以这个是很特别的这一个 virus。 所以它的
RNA polymerase 呢是以 DNA 当作模板去做 RNA 的，所以我们叫它这个retrotranscriptase 哈，所以因为它的replication 比较特别，就叫它 retrovirus， 是根据它 replication 的方式来命名哈，反转录病毒哈，转录是以 DNA 当成模板去做 messenger RNA， 可是它呢是用 RNA 当模板去做 DNA， 所以叫反转录病毒。那这个是在1983年被 identify， 那我们刚看那个 HBV 事实上是比较晚。好，比较晚发现它也有这个 reverse transcriptase。 那在 RNA 病毒除了刚才这四个以外呢，你们如果看等一下下面那个分类，有一个病毒 很奇怪，大部分绝大部分 RNA 病毒都是在 cytosol 完成 replication cycle。 好，那除了刚才我们讲的 retrovirus， 还有一个病毒呢，它要进到核里面去，就是流行性感冒病毒或是 orthomyxovirus 哈，这一个流行性感冒病毒是属于正粘液病毒科的这个病毒，它是 negative sense RNA virus， 所以它带有 virus associated RNA polymerase， 它有八个 segment， 所以它有八条 chromosome 哈。如果我们这样讲 virus chromosome， 所以它有八条。那这刚刚讲过了，那它的 replication 要在 nucleus 里面进行。很奇怪啊，你有自己的 RNA polymerase， 你可以做自己的这一个 genome 的 RNA， 干嘛要进到核里面去？那看，如果你看这个 influenza virus 的 RNA genome RNA， 很特别的地方，它的 RNA 5 prime 有一个 cap。你们上过分生就知道，真核细胞的 messenger RNA maturation 的时候， 5 prime 要做 capping。那这个 5 prime cap。在这个 virus 的 genome 里面是没有这一个 enzyme， 没有这些 capping 的 enzyme 哈，所以呢，这一个 virus 怎么样 ？virus 就要进这个，它在完成它的这一个复制的时候，一定要进到这一个核里面去偷寄主的 cap， 哈，就拿寄主的 cap 就是了哈，所以它要有一个它的 maturation， 它要有 5 prime capping。那这个 capping 的这个部分呢，就是从寄主来的，所以我们叫它 RNA snatching。你们的课本上有图哈，可是因为我那个我们那个讲义就是书商提供的 slide 没有那个图哈，所以我想你们自己看那个图哈，就是它要进到核里面去，所以这种 step 哈，又给它一个名字叫 RNA snatching 哈，就把人寄主的 RNA 把它拿过来哈，那个 capping 哈，不是拿全部哈，只拿那个 cap。然后呢 ，assemble 这些方式呢，其实都跟什么，都跟 phage 一样哈，只是我看这都一样哈，这个也有 pro capsid nucleic acid 进去呢，才是完整的这个 capsid。然后在跟phage 不一样的地方，它会在 rough ER 偶尔在 Golgi body 完成这个 envelope 的这个 formation， 偶尔这一个 spike 的这一个 formation。那在 table 18-2就秀出来，刚才我讲 Hepar DNA 为什么要在这一个 cytosol 完成 nucleic acid replication， 是因为它有 reverse transcriptase 来帮忙它用 pregenome messenger RNA 来当做 template 去做这个 DNA 的这一个genome 哈，所以它要在 cytosol 里面进行。 pox virus 因为它自己有这一个 DNA dependent RNA polymerase， 所以它可以在 cytosol 里面完成这个 replication， capsid assembling 也在这边哈。那 Hepar DNA 因为它是 envelope virus， 它要在 ER 里面拿它的 envelope 哈。那 RNA virus 就只有刚才我们讲 influenza virus 哈，属于正粘液病毒这一科的，它要到 nucleus 里面完成它的 nucleic acid replication， 原因是它要有一个这一个 5 prime capping 的 messenger RNA 哈。那它的这个 envelope 的 maturation 是在 membrane 上面哈，在 cell membrane 上面进行。所以整个 assemble 好了，就要送到细胞外面去了。送到细胞外面去，我们叫做 viroin 的 release。release 呢，对 naked virus 来讲，它就直接把它 lyse。
哈，它会做这个一些 protein 啊，打洞啊，哈，像 phage 一样在 bacteria 的这个 cell membrane 上面做个 holding， 把它打洞一样。那 enterovirus 呢，最常见的方式是做 budding， 它没有 lyse 这个 cell， 哈，它就直接 budding 出去，因为很多的那个 envelope 都是 cell membrane 来的哈，那所以他就用 budding 的方式送出去。可是这个被 infected 的这一个 cell 呢，事实上因为经过这个 virus 的改造呢，就会有会跟原来的 healthy cell 是不一样的哈。虽然没有被 lyse 掉，可是是已经是不一样的这一个cell 了。那像这个是 influenza virus 的 release 哈，一样，它是用刚才我们讲过哈，在 plasma membrane 上面，它这个 spike 在 ER 做完就送到这个 membrane 上面，然后呢，这个就有一些 protein 就会 initiate 这一个 budding 的 process， 把这一个 virus 那么 budding 出去。那在课本上哈，有一个图哈，像 HIV 的 release 呢，也是靠这一个 budding 的这个 form 呢，把这个 particle 把它 release 出去。所以可以想象哈，可以想象呢，这个 virus replication assemble release 对这个细胞呢，造成很多很多的改变哈。那可以想象的第一个就是他们要做核酸的复制的时候，它就会 inhibit寄主细胞的 transcription， 抑制寄主细胞的 DNA replication， 因为材料都要从这个寄主细胞来嘛，所以这个可以想象它会只要是 virus infection 会 inhibit whole cell 的这一个 DNA、RNA 和 protein 的 synthesis， 这没有什么问题。另外呢 lysosome 会造成这一个 damage， 因为这一个virus 在做early protein late protein 就会 initiate 这一个，因为很多 protein 都不是这一个寄主细胞的 lysosome 会 formation， 想要把它这个包起来 release 哈。那事实上这一个 virus 有自己的机制会 resistant to lysosome 的这个叫做 lysis 哈， hydrolytic enzyme 的 lysis。 那事实上这一个 virus 会让 lysosome 不完整，然后造成 lysosome 的破裂。那像刚才我们提到 envelope 的 virus 在进来的时候要跟这一个 plasma membrane 做 fusion， 出去的时候要 budding 出去，都会造成 plasma membrane 的这个改变哈。像这一个刚提到第一个例子，像这一个副流行性感冒病毒，像麻疹病毒啦，就是 paramyxovirus 呢，它进到寄主细胞都是经由 cell fusion， fusion 的时候呢，它常常是不是就好几个这个病毒感染一个细胞，然后呢它还会感染另外一个细胞，在做 fusion 的时候会造成好多被感染的细胞呢形成一个巨大细胞，我们叫它 syncytium， syncytium。 所以有一个病毒我们叫它 cytomegalovirus， 叫做巨细胞病毒，就是只要被它感染的这个细胞呢，就有一个 tendency 会融合成一个巨大的细胞，所以它的 CPE 就是这个 syncytium。CPE 是什么？我们上礼拜提过，忘记到回去看一下。那另外这个virus 的这个 protein synthesis 对寄主来讲，这个都是这个外来的这个 protein， 所以一下做会做很多很多的 protein， 会造成这一个 cytosol 的这个 osmotic potential 的差别哈，这个就会造成 toxicity。 那另外呢，有些virus 的 protein 因为做的很多，那要利用寄主的这个protein folding 的 system， 来不及做这个正确的 folding， 会形成 inclusion body。 所以很多 virus 的 infection 会在 cytosol 里面造成 inclusion body， 也就是内聚体哈。那这个 inclusion body 就会造成细胞整个结构的改变，原来细胞不应该有的哈，就会造成结构改变。那像这一个我们上礼拜有提过的 rabies，
这个狂犬病，狂犬病呢，通常就是在病人的这一个 neural cell 里面，你可以看到很多的 inclusion body。这个 inclusion body 是由一个医生叫做 Negri 哈，他 identify 的，所以叫 Negri bodies。那有些这个病毒呢，会 integrate 到 host genome 的这一个 DNA 里面去，所以会 disrupt 这个 chromosome 哈，所以会造成 chromosome 的 disruption。这个都是 virus infection 之后造成。那我们在下课之前呢，我们在讲一个 virus， 它会造成 host cell 的 malignancy。malignancy 就叫恶性的这一个肿瘤啊哈 ，malignant 的这一个变化哈，就是会有不是细胞正常的这一个变化哈，会造成恶性细胞的这一个damage。所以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造成细胞的这个 damage 呢，我们可以借由 virus infection 的这个方式呢，可以分为几种这一个 infection 哈，一个是 acute 的 infection， 我们叫急性感染，一个是 persistent 的 infection， 叫做它持续性的这一个感染哈。那 acute infection 很多的呼吸道感染的这个病毒，特别是 common cold 的这个 virus infection， 常常是三四天就onset 就发烧啦哈，这个打喷嚏啦，咳嗽啦，然后呢四五天之后就复原了，所以常常是非常 short 的这一个 duration 的这个 stage， 很快哈，马上就 lysis 哈，那到免疫细胞起来把它这个中和掉呢，它就没有办法再做这个 replication 哈，这个叫 acute 的 infection。那很多 virus 比较讨厌，它会造成 persistent infections 哈。那这种 persistent infection 可以好几年，可以持续好几年。那 persistent infection 我们又可以分为两种的方式，一个叫做 chronic 的 infection， 叫慢性感染。像 B 型肝炎病毒的感染呢，就可能造成慢性的这种感染，就是它的 replication 很慢很慢哈。那 latent 的 infection 呢，我们叫潜伏性的感染，是说也许你看不到这个 virus particle， 那可是呢，一旦受到 stimulation， 就像我们在讲 phage 的 induction 的时候，记不记得哈？一旦受到这个stimulation 的时候 ，virus 就会造成，就会形成 virus particle， 造成这个 disease。那这个最明显的例子就是 herpes virus 的 infection。哈，这个疱疹病毒很多，你们开夜车啦，哈，这个就有时候嘴角就会起这个泡泡，哈，那其实就是因为这个有一个 stimulation， 哈 ，virus 就想说啊，这个 cell， 合成能力不好了，我要换一个 cell， 哈，所以它会initiate 一个 virus replication cycle 哈，所以离开这个 cell， 然后会造成 infection， 那这个叫做 latent infection。所以这个如果仔细分的话哈 ，chronic virus infection， 你 always 可以看到很 low level 的 virus titer 在这一个病人的身上哈。那因为它复制很慢哈，所以没有造成很明显的这个 symptom 哈。chronic infection 常常是这样子，我们叫它 asymptomatic 的这个 infection。那 latent virus，latent 主要是指 virus 的 latency， 是说。我们在讲那个 eclipsed period 的意义，那个意义是一样，就是它没有 virus particle 你可以 detect 得到，所以叫做 latent infection 哈。那一旦这一个有 stimulation， 它才会造成这个 disease。所以在 latency 的情况之下，你看不到 symptom 那是当然的哈，因为它没有复制。那另外呢，你看不到 antivirus 的 antibody， 所以有些人说啊，那我抽血看有没有 antibody 啊？事实上你看不到，那因为 antibody 只是看这一个 virus 这个 capsid 上面的 protein， or 是 envelope 上面的 protein 去产生抗体哈。所以没有 antigen 就是没有 virus， 所以在 latency 事实上也不容易测到 antivirus antibody， 那更不要讲这个 virus particle， 因为它没有 replication 哈，所以在 latency 是看不到这个 virus particle 的。那为什么会有 latency 的这一个 infection 哈，这种 over persistent 的这个，这边 latency 主要是指这
的 persistent infection 主要是指 latency 的 infection， 是很多 virus 的 genome 会 integrate 到 host genome 去，就跑到 host genome， 就跟着 host 的 cell 的这个 replication 而 replication， 它不做自己的这个 protein， 那这个方式是保护自己。好，因为我不要被这一个你寄主的这个抗体来攻击，最好的方式我就跟着你 躲在你的这一个保护伞下面哈。所以这个时候你会 decrease 这个 antigenicity， 那就算他有做 early protein， 他的这个 protein 可能是有一些这一个 mutation 哈，那他不会有这个 antigenicity 呢来叫这个抗体来攻击它，所以就有一些 mutation， 然后让这一个病毒呢，这个 reproduction 的这一个 cycle 呢拉得很长，可以到它我要复制一次，可能好到好几个月，所以这个就会造成 persistent infection。那还有一种呢是 virus， 我还是做这个 replication cycle 还是进行。可是呢在 assemble 的时候哈，就做了很多这一个所谓的 DI particle 哈，叫做 defective， 可是呢会 interfere virus 的这个 replication 的 particle 叫 DI particle。 那这个 DI particle 呢你可以想象哈，这个 virus 要 assemble 的时候哈，那假设有很多这个不正常的 assembling，大部分都在做不正常的 assembling， 它就会夺取这一个正常 virus 的这个 replication 哈，这个 DI particle。 事实上每一个 virus 的这个 replication 哈，它我们看到 plug 出来，我可以想象比如说一只，我们假设一只 virus 它在 replication 可以有十的五次方的这个 virus particle release，那事实上呢他在做 assemble 的时候很可能有9×10的五次方的这一个 virus particle 是 DI particle， 只有1×10的五次方是正常的 virus particle， 所以 DI particle 越多你就越少正常 virus 的 release，所以它干扰这一个正常 virus 的这一个 replication 呢也会造成 persistent infection。还有一种就是因为 persistent infection 呢，很多人说它是长期性的，是几个月哈，那有几年，那很多这个 case 发现呢，真正这个 persistency 可以拖到5年、10年以后哈，那这种 infection 呢，在麻疹病毒 measles 是麻疹哈，麻疹病毒呢可以看得到，麻疹病毒感染呢会。这一个在5年或10年以后，在曾经被麻疹病毒感染的这一个病人身上呢，会出现 subacute 亚急性硬化全脑炎，啊，就突然就会 dementia， 就会失智，哈，然后会突然很高烧，然后会失智。这个是 measles virus 引起的哈，那还有一种这个大家都知道 HIV infection 哈，有些是没有 symptom， 它10年、20年以后才出现一些 AIDS related 的这个 symptom 哈。那另外一个等一下我们会提的叫 prion 哈 ，prion 呢也引起这个狂牛的这个、狂牛病哈，这一个 infectious agent， 它当初认为说它是 virus 哈。所以叫它 slow virus disease， 那等一下我们会讲它到底是不是 virus 哈。virus 会造成 acute infection， chronic infection， 偶尔这一个刚才我们讲这个有一些 latency 的这个 infection 哈。那还有一个 infection 是比较伤脑筋的 infection 哈，这个是会造成 cancer。那这个 cancer 呢，如果它会形成一个这个瘤状的这个构造，我们就叫做 tumor， 哈，这个 tumor， 那 tumor 可能是 benign 的 tumor， 偶尔是 malignant 的 tumor， 不是 tumor 就会死掉哈，也不是啦，不是 tumor 不见得就是 cancer cell 哈，就是它可能你是一个benign 的哈，它只是会长成瘤状的这个构造，那。如果在这个形成 tumor 常常要经过一个这个 stage 的这一个 stepwise 的这个 stage， 第一个 stage 呢我们叫 neoplasia，
neo 就是新生的意思哈 ，neoplasia 这个细胞呢会有 abnormal 的 new cell growth， 啊，这个 growth 呢是没有办法 loss of regulation， 不是正常的 cell cycle 的 control， 它会不正常的增生哈，这个叫做 neoplasia。那除了这个 neoplasia 之外，也许可能是在有一些正常的 cell 突然它就不长了哈，这个叫 anaplasia， 它会 reverse to 这一个比较 primitive 的 stage， 然后它也不做分化哈，不做这个正常分化的这个功能哈，就比较没有 less differentiated 的这个 stage， 哈，等于是不动的在那一边，这个叫 anaplasia 哈，是比较原始的这种细胞，完全没有分化，没有分化就没有正常细胞的这个功能哈，这个叫 anaplasia， 这是也是一种这种 cancer cell 的这一个分类的其中一种哈。那还有呢，比较这一个麻烦的是 cancer cell 如果它到这一个 metastasis 的 stage， 这个 metastasis 我们就叫转移哈，癌细胞的这个转移叫 metastasis， 所以癌细胞在转移的时候呢，事实上就是指这一个 cancer cell 呢是比较严重的这个 stage， 形成这种 cancer 的这个 process 哈，通常我们给它一个 term， 这种 term 叫做 carcinogenesis， 就是致癌的这个过程哈。那可以想象，虽然我们刚举了几个 stage 哈，事实上可以想象这个 carcinogenesis 致癌过程是非常 complex， 而且是 multi-step 哈。那到目前为止，不管是 virus infection 造成或是其他 chemical 造成的这种 carcinogenesis 呢，常常都是 involve oncogene 哈， oncogene 我们叫致癌 gene 哈，那是 cancer causing 的这个 gene。 那为什么叫它致癌 gene 呢？它是让细胞的 growth 和 differentiation 变成没有办法 regulate，不受调控的 cell growth 和 cell differentiation， 是由这个 oncogene 的 expression 改变造成，所以这个 就会形成这种 carcinogenesis。 那很多病毒的感染会造成这个 carcinogenesis， 譬如哪些病毒？这个病毒包括这个 Epstein-Barr virus 叫 EB virus， 哈，Epstein-Barr 是两个人的名字哈，这个是主要的这一个 investigator 做病毒学家了哈，这是他实验室的研究助理。他们两个发现呢，在 Burkitt's lymphoma， 就是这个是医生了哈，医生发现在某些人身上会造成这个就是鼻咽的这一个 tumor 哈 ，lymphoma 这样。鼻咽的 tumor， 他这种 tumor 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哈，那后来由他两个证明说是由 virus 引起的哈，所以叫做 EB virus 引起这个 Burkitt's lymphoma。 那我们 Burkitt's lymphoma 主要是这个是医生特别在指这个非洲的这个病人身上看到的这个现象。那后来呢 apply to 所有的鼻咽癌叫 nasopharyngeal carcinomaNasopharyngeal 哈，鼻咽的这一个 carcinoma 是由 EB virus 引起的。那另外呢 ，hepatitis B、hepatitis C virus 呢会引起 liver cancer 哈，我们叫它 hepatoma。那还有这个有两个 virus 哈 ，human herpes virus 8和 HIV 这两个 virus 的 co-infection 会造成一个这一个 cancer 叫 Kaposi sarcoma 哈。卡波西氏瘤哈，这个 Kaposi sarcoma 也是由这一个特定这个医生 identify 的这一个肉瘤哈，叫 Kaposi sarcoma。那另外呢，子宫颈癌 cervical cancer 也是由病毒引起，是由 human papilloma virus 引起哈。我们上礼拜有提过，这个今年的这个诺贝尔医学奖就是颁给这一个 cervical cancer 的这一个病毒学家哈。这个 human papilloma virus 的这个 virologist， 我们把这个上完下课。那另外一个刚才讲的这些呢，其实很多都是什么？都是 tumor 会引起 carcinoma 或 sarcoma 这样子有肉瘤的这个 infection 哈。那这个病毒呢，我们叫做 human
T lymphocyte 哈 T cell 哈 T cell lymphotropic 的 virus 在 T 细胞对 T 细胞会造成这个感染的这一个病毒哈 ，HTLV 1 V 2都会造成都有可能造成 leukemia 就是我们讲的白血病就不正常的细胞增生哈白血球增生这个是造成 leukemia 那这些 virus 呢都会造成 human 的 cancer。好，那怎么造成 cancer？ 我们等下一节课讲哈。哦，我们继续讲 cancer 的部分哈。那因为这个其中刚讲的子宫颈癌病毒是今年诺贝尔医学奖的哈。那我们就稍微提一下哈，让你们有一个 idea。那这个是由 papilloma virus 引起，我们叫乳突状哈，乳突状病毒叫 human papilloma virus。那这个 virus 呢有很多很多的 type 哈 serotype 有很多种那其中呢是这个德国的这个 virologist 哈他现在在德国的 cancer research institute 当这个 chair 哈那他在1983-84的时候事实上就 identify 很多子宫颈癌 cervical cancer 的这个病人在这个简体里面可以这个 PCR identify 这一个 DNA 哈，这个 virus 的 DNA， 这是 DNA 病毒哈 ，virus 的这个 DNA， 那这个 virus DNA 这个 serotype 呢，他们发现是这两个 type，16 和 18， 哈，是主要会引起 human cervical cancer 的这个 virus。啊，这个我想这个图你们就自己仔细看好了哈，就是主要这他拿到 Nobel Prize， 事实上在很多诺贝尔奖得主哈，他的这个很最重要的工作，其实是在他拿诺贝尔奖前十年，其实就已经建立，可是还没有办法说服人家。陆陆续续的这一个 study 呢，去 support 他的这个发现哈，所以他才能够拿到这个 Nobel Prize 哈。为什么要隔那么久？其实是他很早就有这个发现，没有大家不太相信哈。就是慢慢的这一个其他的 study 来 support 的关系。那我想大家都知道，现在这一个 cervical cancer 已经有 vaccine 了哈，有疫苗了，子宫颈癌这个病毒疫苗。那虽然叫子宫颈癌，事实上它我们刚刚讲它是 papilloma virus， 它 papilla 就是乳突状的，事实上在男生哈生殖道里面也可能会引起这种 papilloma 的这个 tumor， 所以呢，这一个你们看报纸说啊，男生也可以打这个 vaccine 哈，这是对的哈。那这个 vaccine 呢，到底是怎么做的哈？这个是在这一个UPenn 的这一个他们一个 research institute 这一个医生呢哈，他最早这个。有 clinical trial commercialized 的一个这一个 vaccine 哈，那基本上现在很多的这个 virus 的这一个 vaccine 呢，都是用刚讲那个腺病毒 adenovirus 腺病毒哈，当做载体做的这一个疫苗哈，叫这一个病毒呢去携带这一个 human papilloma virus 的这个 antigen， 好，叫这个腺病毒上面带。的就是去做这个 antigen 呢，然后来当做这一个疫苗的这一个来源哈。那 HPV 我们说过，这个16和18是主要造成这一个 cervical cancer 的主要的这一个 serotype， 所以可以想象这一个 vaccine 呢是这两个 type 的 antigen。那还有呢，现在用的这一个 vaccine 呢，事实上有四个 type。的 early antigen 在里面，那这四个 type， 另外两个 type 我知道是一个是 type 6， 一个不知道是 type 多少哈。临时早上很就是匆匆忙忙，我没有查到，总共有四个 type。那个 type 6呢，就是我们刚讲在男生呢也会造成这个 papilloma， 所以如果这个打这个疫苗呢，事实上男生也不会有生殖道的这个 infection， 不过那个。papilloma 就是那个乳突状的这个 tumor 呢是良性的，是 benign 的。那 cervical cancer 呢，那常常如果晚期发现的话，就会走 malignancy 的这个 state 哈。所以现在我要讲的就是说，现在的这个 vaccine 呢是 anti 四个 serotype 的这个 vaccine。
那为什么会造成 virus infection？ 为什么会造成 cancer？ 哈，那通常我们说 carcinogenesis 最重要的原因是 oncogene。啊，是这个致癌基因。那这个 oncogene 呢，如果是 virus 引起的话，很多 virus 事实上带有 oncogene。哈，所以我们比如说以 MYC 这个 oncogene 来讲 ，virus 带的就叫 VMYC virus 的 oncogene。哈，所以很多 virus 带有这个致癌基因，所以它 infection 它就造成 cancer。哈。那有些 virus 它没有带 oncogene 啊，它一样会造成这种 cancer 呢，是它可能这一个去 interfere 去干扰哈，干扰寄主细胞的 regulation。 那这个 regulation 常常是跟 kinase 有关系， kinase 我们叫激酶哈，你们上细生其实生化可能会上过 kinase and phosphatase。Kinase 是把这一个对象磷酸化 ，phosphatase 是去磷酸化，在 signal transduction 呢，就是靠 kinase 和 phosphatase 来完成这个作用。那很多 kinase 在人体里面，很多的 kinase 像 tyrosine kinase， 常常如果它不正常，它的这个 carry out phosphorylation 不正常，就会造成 cancer。所以呢，有些 virus infection 呢，它会去 change kinase activity， 所以会造成这个 cell 的 regulation 被 alter， 哈，就被改变，然后 interfere 正常的 cell regulation 呢，就会造成不正常的 cell growth， 或是让 cell 没有办法 differentiate， 哈，这个是这 virus infection 的 either 它的 early protein or late protein 会去 interfere 这个 kinase activity。那还有一种呢，我们刚说过，有些 virus 它会 integrate 到 host 的 genome 进去，对不对？哈，所以这个 virus 很多 virus 的这个 sequence 哈，它有一个很强的 promoter or enhancer。它比如说它是 DNA sequence， 偶尔像 retrovirus 它会经过反转录进到这个 host genome 哈。那这个 genome 这个一段的核酸 sequence 呢，刚好是很强的 promoter， or 很强的 enhancer， 那后面呢就接着这个细胞的 oncogene， 哈，所以这个如果 insertion of promoter or enhancer next to cellular oncogene， 所以细胞呢也有 oncogene， 所以 oncogene 呢事实上是 for 正常细胞 cell growth 和 cell differentiation 的 gene。啊，是来控制的，只是它不正常的话就会造成 cancer， 哈，所以 virus infection 可能就会刺激 cellular oncogene 的 expression， 然后呢这个就会造成不正常 cell growth 和不正常的 cell differentiation， 所以造成 cancer， 哈。所以virus 的这个 infection 我们就讲完了哈。那刚才最后部分我们在讲 persistent infection 的时候，有一个这个 slow virus disease 要好几年呢才发现有 disease， 真正这个 disease 的出现哈。那有一个 slow virus disease， 当初认为说它是 slow virus disease， 因为十几年二十几年才出现，而且呢这个很可怕，就是有这个 disease 呢就死了啦哈，就宣告等于你宣判死刑一样。那这个 virus 呢一直找不到 virus particle 哈，那后来认为说它不是 virus 哈，它跟 virus 一样是 a cellular， 它没有细胞结构的一个 infectious 的 particle。 那这个 infectious 的 particle 是 protein 哈，上礼拜讲过 nucleoid viroid 和 virus virusoid哈，这些都是这一个核酸而已，是 infectious 的核酸。可是这个 prion 呢是 infectious 的 protein。那这个 prion 当初被认为说是 virus， 是因为它跟 virus 一样都是 filterable 的 infectious agent， 就是它透过这一个滤膜，它还有感染力。哈，那跟 virus 不一样的地方是它可以 resistant to 很多很多的chemical or physical 的这一个 treatment 哈。我们举例来讲，如果我们做 autoclave 哈，
这个消毒高温高压的这个消毒121度 C 这个高压的这个消毒呢，一个小时才可能 denature 这一个 infectious 的 agent 哈。所以像这个一般的 virus 呢，121度 C 十几分钟20分钟可能就 denature 了，可是这个 prion 呢要更长的时间才可以被 denature 哈。所以它好像又跟 virus 的特性不太一样哈。那事实上 prion 引起的这个 disease 呢，很早很早就被 identified 了哈。那这个在18世纪的时候，在英国呢，这一个是兽医哈，兽医他们就有 identify 这一个很奇怪，这个好像是 neurodegenerative 的 disease 退化性的一个现象哈。那在羊身上哈，会造成很痒，叫羊瘙症哈，这个很痒，所以他就去擦墙壁，毛就掉光光哈，所以这叫羊瘙症，我们叫它 scrappy 哈，就一直是去抓嘛哈 ，scrap 这个身体哈 ，scrappy。那陆陆续续发现说，哎，在牛也会造成这种 degenerate disease， 就是它没有办法 control， 像狂牛一样哈，叫 bovine spongiform， 就是在这简体里面发现呢，在这个脑细胞呢是海绵状的。会有空泡哈，像海绵一样，会有空泡状的这一个 encephalopathy， 这一个 encephalo 就是脑部哈，脑部的这一个病变 pathy， 我们叫做 BSE 或叫 Macaw disease， 叫狂牛症哈。这事实上在兽医就 identify 哈，在18世纪就 identify。那在人身上呢，也有看到这一个 disease 哈。那在1920年代，等一下我们会讲，是有两个医生发现，哎，好像也有这种 degenerative 的 disease 哈。那最近呢，在1996年之后，有新的这种 variant 叫 VCJD， 等一下我们会再提一次。那最早真正被 identify 说是 prion 引起的这个 human 的这个 degenerative disease 叫骷髅。骷髅是土话哈，就是它颤抖 ，silvering 或 trembling 的意思哈。那这是在1950年代，在这一个新几内亚高地哈，一个当地的这个种族叫做 Four Tribe， 就是前族哈。这个前族这一个 group 呢，他们有一个他们种就是他们族群里面有一个习惯哈，叫做这个吃人的习惯哈。cannibalistic 的 practice 就是吃人肉啊哈，食人，他食人族了哈。那可是他吃人不是吃这个活活的人哈，吃死人啊哈，吃死人的这种 practice 哈，这个死人这个肉会腐烂，很可惜啊哈，要吃这个死人。那因为这个习惯是来由很久了哈，所以没有发现，事实上是因为这一个美国医生去呢才发现这个症状哈。那有什么症状呢？就常常在妇女或者小孩子会出现哈，小孩子大概就是稍微大一点，比如说10岁了哈，十几岁的这个小孩子会有 blur speech， 就是讲话讲不清楚哈，然后 strabismus 和 dementia 失智。那像这一个妇女的话，常常就不会走路了，也没有办法看，哈，都是 degenerative 的这个 neural disease， 哈。那在壮年都看不到，哈，壮年都看不到。那为什么呢？后来被 identify 是 infectious 的 disease， 就是这一个医生哈，这个医生呢，他在。1950年代哈，他其实就到这一个新几内亚高地哈，这是他们当初在这个小房间里面哈去看这一个 disease 的这个简体哈。那他在1976拿到 Nobel Prize 哈，就是在1950年代呢，他发现看的结果发现是这种 disease 都是在小朋友哈，或是妇女，或是老人家。会出现这种情况，壮年呢常看不到，就发现他们吃这个死人的时候，内脏、脑部都是小朋友和那个就是比较没有这个
工作力的这些人吃的，那壮年呢都去吃肉，哈，吃 muscle， 所以呢，这个他认为说是吃这个内脏所以造成的哈，所以当初他 demonstrate 这个骷髅这种 etiology 是认为说一个看不到哈，他们显微镜也看不到，电显也看不到哈，可是因为他认为说可能是 slow virus， 像我们说 persistent infections 的这个 virus， 那这个症状呢可能是跟 scrabby 很像哈，所以他们认为说是这样子，所以呢那个时候就禁绝了，他说认为是因为吃这个食人的这种习惯哈，所以他那时候就是大力的鼓吹，就是把这一个食人的习惯把它弄掉，慢慢的这一个新几内亚这个前族呢就没有这一种 disease 了哈，可是在那个时候呢本来不知道哈，就是由他证明，所以他在1976拿到 Nobel Prize。 那他们当初呢在看这个 disease 的时候，有一个我们说不是有空泡状吗哈，就是脑部这个有这个 spongiform 的这种病变，可是呢都找不到一些特别的 antibody 哈，也没有看到发炎的现象，只有病变，没有这一些免疫细胞聚集的这个现象哈，所以其实如果是 infectious agent 事实上都会有免疫细胞过来哈，做 protection， 没有哈，这个是他们那个时候的这个 statement 哈。那我们说除了骷髅之外呢，事实上在更早1920年代呢，事实上就有这一个两个医生，这是两个医生哈，他在看诊的时候发现有一些 group 的这些人呢也出现有点像这一个 Macaw disease like 的这个 syndrome， 就是 neurodegenerative 的这个 disease， 而且呢这个 disease 是 fatal 的哈，一定是会死掉，那他们这个 population 呢都是50到75岁，比较年纪比较大的人哈，那典型的症状是会痉挛哈，然后这个动作不协调，最后会失智，然后最后就死掉。那这个呢他们可以 identify 一个 group， 所以他认为这个 group 有一样的这个 symptom， 所以叫它 CJ disease 哈。他后来发现这个 group 之外呢还有一些 group，这些 group 有特定的这个 group， 这些 group 呢就不是50到75岁哈，这些 group 呢是经由这一个 iatrogenic， 就是经由医疗行为造成 CJ disease 的这个 group 哈，这是 transmission 的 transmissible 的这个 CJD。 那这些医疗行为包括什么哈，有些人呢因为比较矮他就打生长荷尔蒙，所以因为 contaminate 一些生长荷尔蒙，这个生长荷尔蒙以前都是从马来的啦哈，或是牛来的，就比较大，它比较就是直接抽取这一个动物的荷尔蒙，那或是角膜移植，眼角膜移植哈，那或是呢做这个脑部的这个插管哈，插电极哈，那这个都是因为医疗行为造成这种感染，我们叫 iatrogenic 的这个 infection 哈，那这个呢都是 CJ， 发现这些 group 不是50到75岁的，只要有一些医疗行为都会有 CJ disease 的 symptom 哈，所以这个我们叫 iatrogenic 的 CJD。 那到了96年呢在英国发生了很爆发性的这个狂牛症嘛哈，那有一个这一个年轻的这个小朋友，不是青少年了哈，大概16岁还是17岁，当初报纸上有登很大哈，这时候你们生了嘛哈，你们是1988哈，这个时候你们大概不知道有没有看报纸，反正报纸登得很大哈，一个年轻人。他呢就是吃了这一个，因为狂牛那时候在英国的这个经济呢很不好哈，主要就是他们爆发性的狂牛，那这个狂牛都不能卖不能吃啊哈，那这个农家呢就自己吃哈，自己吃呢，那这个年轻人呢自己吃了，结果他就发现
自己也出现 CJ disease 的 symptom。 那这个 symptom 呢，就不是 iatrogenic， 也不是刚才我们 defined 的50到75岁的这个 group， 而是很年轻的 group， 所以给这个 CJ disease 呢就叫做 variant 的 CJD。事实上这个 protein 也有差别了哈，不过我想你们知道，就是说在不同 group 上面出现的这叫 variant 哈 CJD。 那在2007呢也有一篇报道哈，事实上输血呢也可能造成这一个 VCJD 的这一个 infection 哈。所以在以前呢不是以前，现在输血会看 HBV 看 HIV， 事实上是在1983以后才开始陆陆续续有这些检测，要不然以前是没有的。那以后呢，我相信在输血的这个血带检测就要检测是不是有 VCJD 了。讲半天到底是什么哈，它没有 virus particle 又不会造成 inflammation。 那在临床上呢，另外出现一个 group 叫 GSS syndrome 哈，临床上医生 identify 一个叫 GSS syndrome。 这个 GSS syndrome 呢跟刚才讲的骷髅啦 CJ 也很像，可是呢看起来是 family 的，有族群的，有家族性的哈，家族性的，所以它是说是 inherited form 的一个 CJ disease 哈。那在这三个家族，这不是医生哈，这是三个家族都出现这种症状，而且呢通常是在壮年的时候出现这个症状哈。这症状呢最可怕的是它是会 insomnia， 就是没有办法睡觉哈，不能睡不着，就是失眠，然后最后死掉哈，这很严重哈，很可怕哈。你们现在睡得着的时候尽量睡哈，因为我知道我在我这个年纪有很多人开始啊失眠啦，更年期失眠什么一大堆哈，不是只有女生有更年期，男生也有更年期会失眠哈，不过这真的是很可怕哈，这种会失眠而死哈。那后来发现了这个 inherited form， 因为有家族所以他可以去回追，结果发现呢，这一个事实上是一个 gene 的问题。这个 gene 在哪里？在 chromosome 20。所以呢，这个 prion 呢，在我们大家身上都有，就像刚才的 uncle gene 一样，在我们大家身上都有的。好，所以这一个在 chromosome 20， 这个 gene 叫 PRNP prion protein。好，那最早这个 study 呢是在哪里做？在 yeast 里面做，是在 yeast 里面做哈。也不可能在人身上做，在意思里面 demonstrate 是这个 gene specific for 这一个 infectious 的 prion protein 哈。那后来发现在人的 genome 上面也找得到这个 gene 哈。那这个家族呢，就是这个 gene 呢有一些特定的 mutation， 所以会造成这种所谓家族性遗传的这一个 prion disease。 那在我们身上有，那我们会不会有这一个 disease 哈？这个是大家最关心的哈。那 prion 呢，我们说我们身上呢都有 prion protein， 这个 prion protein 呢如果在 cellular 在我们身上有的，我们叫 PRPC， 这个是 normal form 的 prion protein 哈。我觉得你们生化课本好像有提到这一个，我不知道哪一个 chapter 我有翻过哈。那Abnormal form 的 prion protein 呢，就给它一个 SC stands for scrappy， 我们刚讲的羊烧症哈。所以如果这个 prion protein 是 SC 的 form， 我们说它是 abnormal 的这一个 protein。 那为什么会造成 disease 呢？是有一个机会有这个 PRPSC， 不管是遗传或是 transmission 来的哈， PRPSC 呢跑到我们的细胞里面来，那这个 PRPSC 呢就会让正常的 PRPC， 它去 bind to 正常的 PRPC， 就 transform 正常的 PRPC 变成 PRPSC。 所以一个 PRPSC 进到寄主细胞，好，进到这个我们的细胞里面，
就让我们正常的 PRPC 可能就变成10个、100个的 PRPSC。好，所以这个原来的 PRPC 事实上是有什么？是有正常的 function， 它是在 cell membrane 上面的一个 protein， 好，在 cell surface 上面的 protein。可是变成 PRPSC 呢，就没有办法送到 cell membrane 上面，它就在 cytosol 里面形成什么？形成 aggregated form， 就刚才我们有提到像 inclusion body 的这种 form， 好像淀粉粒的这个 inclusion body。 那这时候你可以想象，假设 neural cell 里面本来这个 protein 正常 protein 要跑到外面去，也许做这个 neurotransmitter 的这个传送，它在 cytosol 里面就形成这个 inclusion body， 好，形成这种淀粉粒的这个沉淀， neural cell 没有办法 function， neuron 的这一个正常 function 就 loss 掉，所以才会有 degenerative 的这个 disease。 好，所以这个是最早在Prosina 哈，他在这是97年拿到 Nobel Prize， 可是他在1980年代就提出这个理论。当初人家就说，哎呀，哪有可能 protein 怎么会 replication？不可能有 protein replication 啊！你没有核酸 template 怎么做 replication？ 那刚才就是他的那个 model 哈，事实上也很多这一个证据 support 这个 model， 就是只要有一个 PRPSC， 它去 bind to PRPC 就会 increase， 从一个 SC 变成很多的 SC， 好，所以这个叫做 replicating protein。PRPSC 是会 replicate， 它的 replication 呢是靠 protein-protein interaction 去 transform 原来正常的 protein 变成 abnormal form 的这个 protein。 那后来陆陆续续的 support， 好，在1980年代就提这一个问题，一直到17年以后才大家 才 recognize 或是说才 support 或 confirm 他的这个 study， 好，所以在1997年拿到这一个诺贝尔医学奖。好，那他现在呢在这一个 UCSF 这一个做这一个神经退化 disease 的 director， 好，他们有一个就整个研究所呢就是专门做神经退化的毛病。好，那他们现在在做什么？做很多，因为PRPC 是我们正常的 protein， 什么时候会转成 PRPSC？ 事实上现在都发现说有一些 microRNA 啦，有一些其他的 protein 可能 involve 这个 transformation， 或是说这个 protein PRPSC 的 replication。 好，所以他们就是在 study 这个 disease， 希望能够 block 这个 replication 的这个 process， 这样就可以有救了哈，不是说啊得到这个 prion 这一个 disease 就必死无疑哈。所以我们18章讲完了哈，又怕明天讲不完哈，我们就讲稍微快了一点。刚才提到的这一个virus disease 哈，有 acute infection。Chronic persistent infection， 哈，还有会造成这个 cancer formation， 偶尔像这个 slow virus 的 disease， 哈，还有一个这个 prion 引起的这个 disease。但事实上，我们现在每天哈，或是现在同学可能就有 virus 感染的这个 disease， 哈。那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是在你们 chapter 第37章哈。那以它这一个，如果以这一个disease 造成的方式，就是它的 transmission 的 route 怎么样造成感染的这个方式呢？我们大概分为几个哈，我想就陆陆续续稍微介绍一下。那我们讲的都是 virus disease 哈。那第一个最常见的这一个 virus disease 就是 airborne disease， 就是飞沫传染哈。所以假设我有这一个virus disease， 我现在讲，然后我们在密闭空间里面就都被我传染哈。
这个叫 elbow 的 disease。那这个 elbow disease 呢，通常就是由呼吸道传染的嘛，哈。那在咳嗽啦，擤鼻涕啦，或是这个我在讲话的时候，哈，可能就会做这种传播，哈。这都是你们课本上的图，哈。那在临床上，在春天的时候最常见的一个 disease， 我们叫 chicken pox， 叫水痘。水痘呢，它会让这一个细胞哈产生病变，会有不同的细胞的这一个病变形状，我们叫做 varicella， 哈，不同的细胞状。你看那个身上这个水痘呢，会有不同的这种大小的这种水痘的这个症状。那在左边这个图呢，是讲说这个 infection 这种水痘的这个 infection 算是 acute infection 哈，大概在十天左右呢，它就可以 recover 哈。所以在这个感染呢，可以经由眼睛哈，经由这一个嘴巴哈，这个再然后跑到这个全身各个地方呢，造成 systematic 的这个 disease 哈。那这个 chicken pox 呢，是由这一个 virus 引起，我们叫 varicella zoster virus 哈。那这个 virus 呢，是属于 herpes group 的 virus。 那 zoster 哈，这个是在小朋友最常看到的，就是 chicken pox， 在大人呢会造成的是 zoster 哈。 zoster 呢就是带状疱疹哈，我们又叫它 shingle 哈，带状疱疹就是它在 persistent 或者我们叫 latency 的 infection，一旦有很重大的这一个刺激呢，在成年人哈 ，adult 常常是在 adult 上面看到，就是会有这个常常在腹部的地方、胸部的地方会开始有一片的这一个疱疹，然后很痛，哈，这个以前人家又说就好像蛇缠腰一样。你一旦哒哒哒哒哒，这边就会死掉。其实不会啊，对，这个是我们小时候常常听人家讲，都是这样，就哦，谁的爸爸怎么样哈？其实不是哈，就是 zoster 就是 zone， 就是在这一个有一个带状的这种感染哈。那这个呢，最容易 infection 的路就是 elbow。好，所以在 chicken pox 呢是在哪里最常见？在幼稚园，好，幼稚园里面。所以以前我以前在长庚的时候，常常有幼稚园的老师哈，幼稚园老师来就说啊，怎么办？小朋友都长水痘，那我如果 adult 长水痘的话，很不容易好，就会留下疤，很不好看。所以小朋友长水痘，我还没长水痘，就赶快去拿这个药。好，我们大概在。以后会讲一下，讲这个 antiviral drug 哈，是可以有这个药可以擦的哈，就这个水痘就长不起来哈。那这个通常呢，现在是有疫苗可以打，可是这个疫苗好像是自费的疫苗，那所以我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打过哈。那你们有没有得过，可能就问你妈妈最清楚哈。那没有得过的话，最好是在男生女生都一样哈，在你们要结婚的这个结婚前哈，就去打哈，去打这个疫苗，因为到时候你要当爸爸妈妈的时候哈，要不然你这个爸爸传给妈妈，要不然就是妈妈传给爸爸，到时候最怕就是小 baby 出来的时候会造成这个，因为这个如果是在怀孕的时候感染，常常会造成。这一个早产或是死胎哈，所以这个我想这个是比较密切跟你们比较密切关系的哈，稍微提一下。Zoster 哈，通常是这个 virus 是 initial infection， 然后就躲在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形成 latency 哈，所以有巨大的这一个创伤或是打击的时候，就会形成这个 Zoster。现在是我说有疫苗了哈，这个疫苗呢是 attenuated， 是活的，
活的病毒疫苗哈，是驯化的这一个病毒疫苗。这刚才讲的 shingle 哈，就是 zoster 就会有带状疱疹哈。那通常在小孩子比较不容易看到，小孩子大概就是 primary infection 是 chickenpox， 到 adult 呢是 recurrence 是 secondary 的 infection。所以换句话说，这个病毒在你身体里面哈，那是 reactivated form。那这个所以有些人是打疫苗的这个 protection 有时候效果不是 100%， 所以最好的方式是你小时候，如果你先回去问妈妈说，我小时候有没有得过水痘，有得过水痘你就可以放心了哈。那没有得过水痘就稍微比较那个哈。那我们家小朋友，我有三个小孩，老大老二在幼稚园的时候就得到这个水痘，然后老三那个时候才四个多月大，所以老大老二啊长得满身都是哈，满脸都是，你就很放心哈，因为到时候他过了，啊就以后不会感染了。这个小的怎么办？小的说不定已经有感染，因为老大老二都有感染了，小的可能有感染，那就怕说他。因为它没有发出来哈，那可能就有机会这个有一个 reactive form 的这种 infection， 就是说 virus 真的跑到里面去形成 latency， 因为它不出来，因为我们的小的四个月嘛，四个月大通常 baby 在六个月之前都有妈妈的 antibody protection， 哈，过了就没有，所以 virus 呢它不要 replication， 它就躲起来。好，所以他就比较倒霉哈，他就可能会有 reactive form 的这个机会哈，就是有 herpes zoster 的机会。那如果是有得过一次带状疱疹，那还有可能再得第二次，有可能，所以他不会说被完全消灭。他躲在你身体里面了，就像嘿，他躲在你身体里面那。就像 induction 嘛，嘿，它 induction， 它这一次呢，你可能其实医生都会给药，会擦，会减低你的这个严重性，都会给药，会减低，它减低就是抑制它的复制，嘿，会减低它的，已经有这个药没有问题，可是你不能把这个 virus 丢掉，没有办法，它就在我们身体里面。所以我说我们那个小的就要小心一点，就是大的通常你得过了，通常这种自然的免疫呢通常是 100% protection， 就比较不用担心。如果你完全没有得过，家里也没有这个机会，就去打疫苗，就这样子可以哈，不用担心啦，不是像以前我们说啊，整个这个蛇缠腰就不会。好，现在有药，所以一旦那个就去拿药，这没有问题。这个药是现在 antiviral drug 里面是有保证的药哈，它没有办法去除 virus， 可是可以 inhibit virus 的 replication。以前那个幼稚园老师都是到医院拿，就是说他要穿比基尼呀，哈。如果没有这个药，这个就不能穿比基尼了。小朋友很容易得啊，因为小朋友很容易得，这个传染性非常的高哈。再讲一个，我们讲 airborne disease 呢，常常在临床上有两个 term 哈，一个叫做 flu， 一个叫 common cold。简单的讲说啊，你是不是有 flu， 我请假因为我有 flu， 那意思是说这感冒好像比较严重。好， common cold 的话你可以来哦，你不要请假哈， common cold 就是一般型的感冒。那不管是 flu 或是 common cold， 一般我们讲 common cold 是上呼吸道的感染哈， flu 呢是会跑到下呼吸道，就是感染比较严重的意思。那可能有些 virus 它的incubation period 比较长哈，会比较严重。那在 clinical 的 symptom， 这个我想再趁这个机会让你们多熟悉一下哈。Chill 就是发冷哈 ，fever 发热
头痛，这个疲倦 malaise 疲倦哈，这个 muscular ache 肌肉酸痛哈 ache and pains 哈肌肉酸痛，你看那个医生在写处方啊，写那个 symptom 的时候哈，这些都是常常看到的。然后如果是common cold， 常常3到7天就 recover 了哈 ，flu 稍微长一点，那 flu 比较担心的是 secondary infection， 哈，就是到下呼吸道感染的话，就很怕的是 secondary infection。secondary infection 呢，就是以后我们会讲的细菌性感染，哈。那如果是 common cold or flu 引起的，在临床上的 term 呢，我们叫 rhinitis， 就是鼻炎 ；tonsillitis 腮腺炎，哈 ；laryngitis 咽喉炎 ；bronchitis 叫支气管炎 ；pneumonia 肺炎。啊，这个是常见的一些 term 啊。那如果 virus infection 啊 ，treatment prevention 和 control， 其实不管是 symptomatic 或是 asymptomatic，symptomatic 就是我有症状，我头痛啦哈，甚至发烧不舒服哈，这个时候对 virus 如果是 virus 引起的这个 common cold or flu， 通常 flu 或 common cold 都是指 virus infection， 其实不要拿药。啊，都是 supportive 的 care，supportive 的这个 therapy 哈。所谓 supportive 的这个 therapy 呢，是指说，你就在家里卧床，不要一天到晚上 BBS 哈，然后多喝水，哈，一定要多喝水，多休息，这就是就没有什么秘诀啊，哈，这个 supportive 的 therapy 就这样，多喝水。多休息，好，那可以喝鸡汤，好，热的鸡汤啊，好，或者就去买鸡精来喝也可以，哈，这个就是 supported therapy。很多同学呢很习惯哈，我流鼻涕啦，感冒啦，就跑去看医生。那医生呢，通常是想说，我怕你有 secondary infection， 我就给你抗生素，可是抗生素对病毒没有用。哈，所以对 flu 或 common cold 来讲，你就这个休息一阵子，一个礼拜之后，其实就 recover 了，然后呢，你也有抵抗力了。哈，所以不要随便看医生啊，我觉得哈，这个不要随便看医生哈。那这个不要随便看医生呢，事实上，对 virus 感染的这个 disease 来讲。哈，这个是一个原则哈，因为是没有用的，除了叫水泡，你知道啊，水痘啦，长水痘，你赶快去看医生哈，因为你们这么大了哈，总是怕留下疤痕，就要去擦药哈。那因为这个 flu 或是 common cold 哈引起的这个感染呢，现在有的大部分都是 inactive virus 的 disease， 哦，就是有了哈。那这些不是 disease vaccine 哈疫苗，那这个疫苗通常是在哪里？是老人家，哈，老人家的时候就要打疫苗。所以你们现在有看这个，这个报纸常常会说啊，现在有流感疫苗哈，65岁以上的人是免费施打的哈，其他的人就是要自费哈，就是主要是 inactive virus 的这个 disease 哈，是。死的病毒的疫苗，以后我们会再提这个疫苗哈。那我想我们先讲到这边。